据对话杂志报道，康奈尔大学领导的国际研究团队10月3日在《自然生态与进化》发表突破性研究，发现分布于不同大陆、经历数百万年独立进化的20多种鸟类，竟然会发出惊人相似的呜咽声来警告同伴朝寄生鸟类接近。这种被称为习得性先天声音意义关联的现象，是科学界首次在动物王国中发现的跨物种学习性共同语言。研究团队通过多大陆的模型展示和声音回放实验证实，即使从未遭遇过寄生鸟的物种，听到这种警报声也会本能产生防御反应，就像黄莺听到 C 的警报会立即飞回巢穴紧贴保护卵一样。对比人类语言中妈妈、猫妈等词汇在全球不同文化中的惊人相似性，鸟类这种跨越地理隔离和物种分化的通用警报语言，为理解语言如何从先天生物学基础与后天社会学习中共同演化提供了前所未有的动物模型。这种自然选择驱动的语言收敛进化，是否暗示着智能生物在面对共同威胁时会不可避免地发展出相似的沟通系统？世界瞬息万变，热点一手掌握，这些事件将如何改变世界？专家对此事件将如何解读？更多精彩内容，点击下方链接观看完整视频。